第797集，弑神战枪还是弑神战枪，然其电射而来的背景却已经完全不同了。若打天地长空山河尽数隐没，代之的是一轮耀眼的红日冉冉升起，浑身璀璨的金焰，熊熊烈焰的三足金乌舒展振翅，扶桑树亘古不变地存在着，一尊铜钟高悬其上，轰鸣不止。所有的一切恍然如梦，带着天人始祖返回了太古时刻，那里有妖神天庭统帅九天，威压天下，有巨人一族制霸大地，莫敢不从。天之雄掌，地之霸主，注定了有争夺天地霸权的一战。那一战，妖神天庭之主一代妖皇败尽巨人，杀尽不服的恐怖，经过了无数年的沧桑，犹自不曾褪色半分，瞬间从记忆的最深处涌现了出来，化作了无边的恐惧。妖皇，太古巨人的声音陡然变得干涩了起来，仿佛被风沙吹拂了千万年，所有的水分都为之消散了一般。这声音当中有恐惧，有仇恨，有战栗，有怯懦，一瞬间将太古巨人的心神占去，呆滞滞地看着那似曾相识的一幕，将他整个淹没。妖皇，他知道什么？稳定的如同亘古存在一般的弑神战枪，枪头猛地颤动，运出星光璀璨，煞气盈天。妖神天庭之主，太古妖皇，妖皇法相金乌，历史的真相到底是什么？一代妖皇为什么会淹没于历史的尘埃之中？张凡恍然惊觉，眼前这个太古巨人曾经经历过太古真正的辉煌，也曾经参与了那场争夺霸权的惊世一战，若说还有谁能知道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怕是非他莫属了。可惜箭在弦上，不得不发。张凡弑神战枪的一击已经将势积蓄到了极限，法相神通，元神平一，所有的一切都调动了出来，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已经没有了转还的余地。罢了，一声叹息，弑神战枪的枪头颤动，默然不见，重新又稳如泰山，星光酝酿到巅峰之时，一声逼近了太古巨人的胸膛。妖皇带出了万古风霜不能掩盖的震撼，也带走了太古巨人最后的生机。当一个模糊的字眼从他的口中吐出的时候，带着张凡一身威能的一枪已经没入了太古巨人的胸膛。饶饶，张凡一笑，难道是饶命吗？这个问题永远都没有了答案。太古巨人的眼神陡然空洞，庞大的身躯被无匹巨力带着离地飞起，轰隆隆，太古巨人的身前如巨大的犁头铲过，大地豁然两分。他不住地挣扎着，却不能阻止将枪头尽数没入其胸膛的弑神战枪带着他倒飞而出，枪如毒龙，不住地颤动着，要将枪身整个没入其胸膛，最终洞穿而出。太古巨人吼叫着，双臂紧紧地攥在枪身上，一身力量豁然爆发，阻止着战枪的深入。两大力量相持着，推动着太古巨人的身躯，疏忽之间飞越了数十里的距离。太古巨人果然顽强啊！张凡暗赞一声，抬脚踏步。他仿佛一点儿也不为没有将太古巨人一击而杀，反而陷入诡异的僵持而懊恼一般，那一步有说不出的云淡风轻。然而就是这么施施然的一步，却导致了改天换地一般的效果。举步落足，轰，乾坤颠倒，山河震荡，眨眼间就改换了天地。张凡、
太古巨人、弑神战枪三者的距离不变，好像一下子被挪移了一个位置，从东方日出之极来到了紫府大地的中央。太古巨人庞大身躯倒飞带出的巨大阴影堪堪从一座紫色的古拙石碑上掠过。张凡豁然止步，目光猛地一凝，注视在紫府石碑上，土气开声，滚滚声浪席卷天地。大悲老人，此时不动，更待何时？回荡天地，久久不散，仿佛被声浪所击，那沉睡如死物一般的紫府石碑，豁然间大放光芒。哎呀，可怜我大悲，我没有那仙女儿，还要为你这小子拼命，我可怜呐！哎呦，仙女儿呢？你的小贝贝好可怜呐！怪里怪气的声音突兀地出现在天地间，伴随着那声音，太古巨人神色大变，他分明感受到一股强大的气息出现在自己的背后，近在咫尺。不敢放开攥住弑神战枪的双手，太古巨人僵硬地扭动着脖子，一眼回望，但见一座紫色石碑豁然暴涨，从一座普通石碑变成了天柱一般高不尽头。碑文上一行紫金色的文字浮现而出，中央紫府神碑。太古巨人已经无心去关注其上写的是什么了，一个可怕的事实已经摆在了面前。随着石碑的暴涨，本来倒飞而出的身后瞬间从一片坦途变成了飓风阻拦，不是石碑被他拦腰撞断，就是他被石碑所阻，无法继续消耗弑神战枪上的恐怖力量，继而被其所噬。他的一个念头还没有转完，便见得中央紫府神碑上一张诡异的脸庞浮现了出来，眉目纠结，须发凌乱，嘴角下掉，不大的眼睛贼光四射，说不出的猥琐和凄惨，不是大悲老人还是谁呢？砰一声闷响，中央紫府神碑颤动，大地颤动，东皇镜颤动，中央紫府神碑上浮现出的大悲老人的面容幻化出了一个被挤扁了一般的怪样子，继而太古巨人庞大的身躯径直撞击到了紫府神碑之上，如烈火点燃了干柴，似沸水进入滚油，豁然间紫府神碑上紫光大作，爆发出了让张凡都为之动容的恐怖威势。紫府神碑，仙界奇珍啊！张凡神色凝重了一下，继而一笑，他从来就不以为太古巨人能够逃得过眼前的这一个杀局，从他进入到东皇境，一切就已经注定了。太古巨人，走好！话音未落，便被一声撕裂天地的吼叫声掩盖。中央紫府神碑、太古雷霆巨人、弑神战枪，这三者在这一刻好像连成了一体。弑神战枪带着太古巨人生生地钉入到紫府神碑之上，星光爆发，杀机摇落星辰，日辉抹灭一切。受紫府神碑一阻，太古巨人正面承受了弑神战枪容纳了张凡一身威能的最强一击，这一击而亡。挣扎渐渐停止，头颅慢慢地垂下，恐怖的气息散于风中，但是惨叫声戛然而止的时候，天地间最后一个太古巨人陨落在张凡的枪下。哎呀，疼！张小友你好狠呐，想要老头子的命不成？大悲老人夸张的大呼小叫着，声音传出，中央紫府神碑骤然缩小，挂在其上的太古巨人、弑神战枪都是跌落了下去。哎呀，大悲老人你老当益壮，哪里那么容易死啊？张凡微微一笑，调侃了一句，眼中的笑意却是货真价实的。早在紫府州被他和扶桑树融为一体，
祭炼成元神平一的时候，大悲老人就已经醒了，只是无暇打招呼而已。不曾想这一打招呼就是如此的惊天动地。以张凡的眼力，自然清楚地见得在中央紫府神碑之上，一个硕大的窟窿丑陋地存在着，正是弑神战枪洞穿了太古巨人的身躯，随后在紫府神碑上留下的痕迹。肉眼可见的，随着紫府神碑的缩小，那个弑神战枪所造成的窟窿周遭紫光扭动，竟如活物肌肉变化一般，生生将其抹平。待其恢复原本大小，光洁平整如初，完全看不出半点的痕迹。好一个大悲老人，好生了得呀！张凡抚掌而笑，对大悲老人很是生出了几分敬佩之心。以气灵之身强行修复抹去祭身宝物上的损伤，又能做得如此轻描淡写，当真是闻所未闻呐、啊！张小友，你客气了，只要不再拿老头子挡枪，大悲我就感激不尽喽。大悲老人像怨妇一般，一开口就停不下来，不住地抱怨着。张凡闻言大笑出声，笑声回荡在天地间，说不尽的酣畅淋漓与爽朗恣意。伴随着笑声，张凡目光下移，凝于太古巨人的尸体上，上面有他觊觎很久的宝物。在张凡酣畅淋漓的大笑声中，太古巨人那庞大的身躯跌落大地，仿佛是一座山岳从天而降。太古巨人落地的一声巨响，也代表着张凡在云中界50年的修炼争斗画上了一个句号。天地间为他元神大成，无上平一降下劫难终结。几乎就在那声震天落地的一瞬间，张凡整个人陡然一轻，好像有什么沉重的东西一下子从身上从心里搬开了一般，畅快无比，连呼吸都显出了几分轻快，那种无形之中的压抑散去无踪。这种莫可名状的压力，不是由太古巨人带来的，也不是张凡在人间界、灵仙界任何一个敌人所能造成的，乃是这方天地本身的压制。天亦如人哉，天亦如刀。当天地间有脱出其控制的人或事物的时候，第一反应便是压制。每一个修仙者都会遇到天劫，以及张凡此前感受到的无形压抑皆属此类。天心似贼，当天地间出现精彩绝艳之辈，压制再不可行，或是付出的代价过大的时候，天地意志又会换上另外一种手段，恰似张凡的此刻。压制不成便给予眷顾，似乎是修好一般。这个时候张凡的灵觉无形之中便又上了好几个档次，本就足以横扫亿万里天地，在化神道君的身上从不曾出现过的强大神念更是强大了数倍，释放出去几乎无边无际。这不是本身的飞跃强大，而是天地愈发的融洽，恰似运来天地一同接力一般。张凡身上的具体变化，天地意志的压制转化为支持，这一点只有他自己心中有数，但是其他人等通过外在的变化也足以发现一二端倪。嘿，大悲老人以及疏通同时惊疑出声，蛮牛跟莫灵的眼珠子也是滴溜溜乱转，目光尽数凝于张凡的周遭。运于内而行诸于外，天地间自有异象。在张凡心有所感的同一时间，东皇境内蓦然弥漫出丝丝缕缕缠缠绵绵的氤氲之气，似有无穷的眷恋一般环绕于他的身体周遭。这氤氲之气形成于疏忽之间，没有征兆，没有过程，极其突兀的出现，恍若这方东皇境的天地本就是这般模样。在这淡淡的烟云笼罩之下，张凡的面容晕成了一片模糊，那深邃的眼眸之间似有50载光阴流淌而过。50年前，他与脱困雷霆崖坐拥18金狮的狮骑道人定下50年之约，
随后便来到这云中界，凭借在命运长河中窥得的一线机缘，寻找化神的道路。五大云州，天人一族奴役下，忘却人族唯我独尊骄傲的云中人族，上古之时便远离人间九州，困守一隅苟延残喘的天人一族。云池至宝，纯阳元神，天门扶桑，建设十日，以身代之，终至平一大成，成就前无古人的东皇境。这一幕幕恍若镜湖之上倒映出的光影，一掠而过，似是深刻无比，镌刻在心中，又如过眼云烟，疏忽而逝。张凡长长地出了一口气，卷动漫天的云烟，整个东皇境随之震颤，仿佛云中的莲叶摇曳中震荡出水光，一真一幻。他张开双臂，虚虚一按，霎时间无声的轰鸣在东皇境所有人的脑海中响起，随之烟云散尽，雾霭无踪，那氤氲朦胧恰如出现时一般，蓦然间散去，没有半点的痕迹，仿佛压根儿就不曾存在过一般。几无先后之别，疏通、蛮牛、莫灵，众人身上隔绝天地之力消散一空，如破水而出，重入了这般天地。所有的距离瞬间化作乌有，无论远近，他们在同一时间齐齐出现在张凡的身边。小友，主人。疏通、蛮牛、莫灵甫一开口，便即一愣，目光如遇到磁石一般，瞬间便被大地上如小山一般的太古雷霆巨人的尸身吸引了过去。这个时候，天人始祖彻底落入了凡尘之中，庞大的身躯无力地软下来，激起尘埃无数，险险地将其身躯隐没。天人始祖的陨灭，也代表着天人三尊祖牺牲成空，真正意义上的天人一族，除却已经被张凡内定为童子的懵懂小儿之外，尽数诛灭。蓦然间，空气震荡，散去尘埃，朦朦胧胧的光影在天人始祖掉落下来压毁的一片废墟中浮现了出来。一玉钟，一神剑，一雷霆，天人三大尊祖。这些朦胧的光影斑驳而扭曲，却赫然正是天人三大尊祖元神平一的显化。显然他们死得很是不甘，长生中人毁于旦夕，虽说旦夕祸福，但又岂能无怨呢？恨又如何？张凡摇了摇头，淡然出声：尔等既已归去，这点残余的精神还不散去，更待何时？说话的同时，他信手一挥，如狂风过境，光影散尽。真正的天人三尊祖早就融入了天人始祖的体内，倾巢之下岂有完卵，早就随风逝去了。那残余的恨恨不已的，不过是一丝精神，半点残念罢了，不值一提。倒是你们的平一之物堪称不凡，张某我笑纳了。张凡一笑，挥出手掌翻转，摇摇一招，嗖嗖嗖，霎时间三声破空，三道流光从漫天的尘埃中破出，落入了他的手中，正是一钟、一剑、一雷霆。天人三尊祖的元神之所寄托，在这一刻不过是三件灵性十足的宝物，哪怕再是灵动，也不过是无主之物了。张凡衣袖一拂，三件元神平衣被纳入袖中，同时心中暗道：这么多年来，我也没有送过奚若什么好东西，正好得到这三件事物，好生纪念一番，倒也是三件至宝，正可为奚若所用。这三件事物放在外界，哪怕是化神道君也会为之动容，争夺的平一之物，在此时的张凡看来，不过是博家人一笑的小东西罢了。他真正的目的也不在这上面，若仅仅是为此，他又何必劳师动众，甘冒奇险，
将天人十祖引出来呢？直接快刀斩乱麻，把天人三尊祖斩杀不就到手了吗？张凡真正的目的，实是在那彻底失去了生命气息的太古巨人的尸身上。